苏苏芮台风的影响，其实在这边呢，台东的小路其实都已经有路树坍塌的状况，而且这个坍塌甚至还压到了一台白色的车辆。那这个车主呢，现在也在现场正在看他的车子正在抢修当中，来听一下他的访问。当时下着一点小雨，就是开车行进，慢慢的行进中，就一棵树突然倒在前面，就这样子，害我吓一跳。那有人又怎么样吗？人没有怎么样，对。那你后来就是有去吃饭干嘛？对，先去吃个饭，肚子饿。那你会不会觉得这边是可能台风都还没有真的吐露就导致？对啊，真的是太恐怖了。好，可以看到呢，现场的状况，工作人员是拿着锯子，不断的把大根的树干要先锯成段之后，再用推车把它移开，把车子救出来这样子。所以呢，这个车主其实也觉得很惊讶，怎么会他开车开到一半，突然有一棵树就倒在他眼前？不过所幸呢，他人是平安无事的，目前都还在处理当中。以上最新时间交还棚内。好，来关心到，虽然现在恒春半岛外面开始风雨越来越大，风雨交加，但是在后壁湖渔港这里呢，现在里面是完全空荡荡的，可以看到基本上没什么客人。但是在这些海产店哦，看到这些鱼货啊，或者是生鱼片，真的是老板都是准备好的，因为毕竟呢还是有游客今天来到垦丁玩乐，所以说呢，像今天这些什么海胆呐、龙虾啊等等的这些食材，其实都还是活跳跳的在我们后壁湖渔港里面，只是就是游客量减少。我们先来问一下老板哦，那今天这样子客人减少的状况，你们这个备货有没有也减少？没有，都正常备货而已。那如果说客人都不来，你们这些不新鲜怎么办？不会不新鲜啊，因为我们如果不会放太久，我们都会先冰起来。啊，这些鱼货我们都会按时间到，我们就会一直铺冰上去。相较于前2天这个人潮，今天是不是有少？比较没人了，都会躲台风了。少了多少？差不多5、6成这样。5、6成，你们预期中的状况吗？对。那有没有考虑说，接下来明后2天干脆就不要做了？不一定，要看天气状况。可能今天差不多下午台风就到，我们可能下午就差不多也会收这样。所以会提早关门就对了。也有可能啊。了解，好，可以听到，其实在这个渔港，虽然说今天基本上所有的业者呢都是正常营业的状况，但是真的哦，因为今天客人真的是少了至少1半以上，所以说呢，在后壁湖这里哦，可以说可能会提早来关门。不过可以了解到，在这个恒春半岛，其实下午的时候暴风圈就会接触到地上了，所以呢，在这个风雨越晚会越大的状况之下，很多游客其实还是选择躲在饭店或者是干脆返程的。那么以上就是在垦丁后壁湖渔港这边最新消息，再把时间交还棚内。